呼噜终于有药可治了。6月30号，国家药监局正式批准替尔博泰治疗肥胖导致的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也就是人们常说的打呼噜。打呼噜呢是中老年人常见的现象，许多人因为打呼噜导致晚上睡不好，总是做噩梦，白天睡不醒，总是打瞌睡，整天无精打采，开车的人还容易发生车祸。睡眠呼吸暂停是难治性高血压的常见原因之一，也是心梗、脑梗的常见诱因，就是这个打呼噜，危害还挺大。睡眠呼吸暂停的原因有很多，但肥胖、脑袋大、脖子粗是常见原因。过去呢，有一种手术治疗睡眠呼吸暂停，但后来发现呢，复发率高，白挨了一刀，没有解决根本问题。后来推荐家用呼吸机治疗，睡觉的时候带上一个呼吸机，许多人确实有改善，但也有人不适应，戴上反而睡不着。替尔博泰呢是一种降糖药，也是每周打一次。后来发现呢还能减重，没有糖尿病的肥胖者也可以用它减重。现在又被批准第一个用于治疗成人肥胖患者中度至重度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的药物，也为众多的打呼噜患者提供了一个有效的治疗手段。